罗生125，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罗世和，欢迎收看我们的call in现场。那么，假如说您对这个阳宅风水，或者你目前处在的这个所谓的谷底现象呢，比如说你所碰到的哪些困扰，那么可以现场call in解答的，我们可以立即来现场解答。那我想很多股市都是它是套牢的，那么套牢的话，它现在如何来应对这样的一个谷底的现况呢？周教授，那么他是不是之前有没有办法预防，就是预防淤血的观念？所以人生他在然后流年排流年，到底排流年有没有效？什么叫流年？是不是跟观众朋友来解释一下？是这个流年就是命运哈，在黄道面里面啊，它运转的一个波动的一个周期啊，这个叫流年哈。那么这个波动啊，有时候这个电磁波啊，跟我们来讲是稳定，有时候是不稳定。那么不稳定的时候，你就是在巅峰或是在谷底呢啊，就做一个协调哈。所以每一个人他的不一样哈，所以它变成一个每一个人的个案。个案啊，我们刚才在最开始的时候就强调了，它是一个个人的环境、个人的指标。你好，罗生佑，我是高雄县民。哎，可以。因为我那个做股票已经做了好多年，已经赔钱赔几千万了。哎，那么最近呢，这个比较好一点啦。哎，那么这以后呢，还赔钱，还赔几百万呢。哎，所以我那个命啊，是可以做股票，可以不可以？因为我做别种的事业做得很好啊。但是做股票啊，我赔钱赔很多啦。所以我这个命啊，是有做股票的命有没有？谢谢林先生。我想刚刚这个高雄林，他用书天规吧？是。那么是不是他适合哪些事业？比如说，是不是以前人家说是金木水火土，到底可不可以用金木水火土来判断它到底属于金的事业是水的事业？有没有办法这样判断？是，这五行跟事业完全没有关系哈。啊，这个五行呢，它本身只是一个符号了，它不能当做事业，不能当做声望。不能当做一般的方向的指示啦，啊，那就有人讲啊，伊属木的，都要做木的事业，都要为东方去发展。其实呢，这个都是误导哈。一个人呢，他应该适合整个社会环境啊，不是叫人给他适合一个东方，叫东方来适合咱啦。这样是自己把自己的路呢啊越走越窄啦。那么一个人的事业呢，绝对没有说可以用木来概括啦啊。那么每一种事业它并不是五行啦啊，所以五行呢只能啊包括5种事业啊。这个以这个其他的事业来讲呢，目前这么进步的工商社会是不符合这样的以偏概全哈。它金木水火土那只是一个符号，只是一个符号。那么是不是可以从精密的一个所谓八字或是阳宅里面可以判断说，大概朝哪个事业发展是比较好？有没有办法？是，所以这个变成个案哈，每一个人的个案都不一样，还是可以的。是。可以说它大概属于在服务业啦，或者建筑业啦、营造业，是不是可以这样子？是。那它的真正的学理根据是来自于哪里？来自我们叫做物理上的宇宙电磁波哈啊，这个电磁波呢跟人所产生的关系啊，那么你的判断力、理解力呢，是对哪一种行业你最能够有敏感度哈啊，最能够去应用啊，这个的关系比较。所谓的宇宙电磁波，周老师能不能再详细的进一步来举例来说明哦？比如大宇宙的电磁场对人生有哪些影响？这个宇宙的电磁波哈啊，被了解的人哈，你可以去买高中课本哈，在地球科学里面哈，它有太阳的电磁波啊所跑出来的一种分类，那么有可见光，有不可见光，那么这一些电磁波啊，对人类都会产生一种互动的影响哈啊，这个就是它的一种我们叫做波动的周期啦。所以电磁波是不是现目前啊，像辐射波啦，或是伽马射线这种波啦，才是真正的所谓的波呢？是，这个都包括在内，也就是可见光里面就是红橙蓝靛紫哈。那么如果低于可见光的哈，那么我们叫短波啊哈。那么如果高于可见光的，我们叫高周波、高辐射哈。啊，这一些都跟人类有关系。好，那么很多人说啊，我请财神啊，比如说我处理哈。我就拜套什么拜干嘛跟我追过啦哈，这千得哈。那么我在做股票的时候，会不会保佑请神来保佑？这个有没有效呢？这个叫神哈，神本身它是一个次元波哈。那么这个次元波它的作用啊，它本身我们是要避免它的干扰，并不是要把神啊请来保佑我们了。神没有办法保佑啊，它本身是我们是一种干扰性哦，不是说啊它可以保佑我们赚钱啊。如果是这样的话，
我们可以把神呢恰到咱的身躯去做股票就一定赢，还是讲歹神去做股票就一定赢，还是无安神的做股票一定输啊？这个都不成逻辑的所以这个完全没有关系。跟神明说，我请这个神明在家里保佑也没有关系。是，这个完全没有关系。从科学的角度来看的话，是，有系列性的节目，只要能够经过这样的一个激荡，这样的脑力的思考，我们才慢慢明白什么叫做科学原理，什么叫做宗教，什么叫做习俗。有很多是界定在习俗的范围，很多是界定在宗教的范围，所以产生很多目前大家对周遭的所谓的神明鬼都已经恍惚了到底上面个神，上面个鬼上面个这财运，上面个命运都已经无所适从，用更科学、更理性的一个学理来探讨。你好，罗生佑。听到一个厝的问题啦。厝的问题请讲，抱歉。我这即马大，这个我算大楼的小套房大楼的小套房我即马有一块迄个工作桌顶悬有电脑有诶无诶等讲要刷位要问讲要刷来头前迄个方位安尼有适合无安我即马就是讲，伊即马后壁落地窗是向东我本身我秀亮的啦，秀迄个是讲个电梯起来是几大间门是左边是厕所头前还有一间小间的，迄本来算讲做客厅式的即马算讲后壁遮较小。对了，我的工作桌所以头前有没有关系的？对啦。好，谢谢你，让请周老师来回答我们再接通电话。你好，罗生佑。喂。你好，请讲。主持人好，周老师好。你好，请教你几个问题每当我看到丧事的时候身体都会很不舒服。看到什么？丧事，就是丧人。丧事松树看到松树，身体都很不舒服身体都会很不舒服然后有时候吃药吃不好都会好收惊我听到周老师说这个应该怎么还话？好，谢谢你，非常好的问题，我要请周教授来回答各位观众，我们刚刚有一个观众问到，一看到这个丧事的时候，身体都非常不好那么有没有一共要用收惊收惊有好不？什么叫收惊？那么他为什么看到丧事身体不好？是不是什么状况呢？周教授？是的，伊这个第一就是伊的体质的问题体质呢有一种叫灵媒体质伊本身较会受到外来波的干扰那么丧事伊本身这个尸体底下伊本身就会输电，伊会放电出来，这生物电咱叫做物理场，这个物理场会干扰到这种体质的人咱叫做松煞这个松煞呢，就是一种触电行为因为受惊是阴差共振甲意念波的作用，所以受惊对这个波呢会产生重整所以伊有效所以阵呢去煞到的人真够煞到的人，你第一就是莫去接近这个丧事莫去拜这个庙莫去这个墓莫去搞物理场的家务病房等等，安尼就较袂这咱的情况就减轻了好，谢谢周教授。那么刚刚屏东一个先生他用这个小套房他电脑他想搬离位置，到底有没有关系呢？是这电脑今年搬电脑是没有关系，因为今年呢伫厝内搬离每年都没有关系，但是呢挡土就是一定爱卡。它算挡透了所以你只是一种把它移搬离就没关系，就不要紧我拿卡都要紧若要卡甲专人联络了好，谢谢。